国民总数、国土面积与中国差不多的亚洲国家，印度在经济、军事、科研等领域都想要与我国一争高下。眼看我国的高铁建造技术与相关项目收益不断提升，印度也下定决心发展本国的高铁技术。印度版高铁建造计划应运而生。不过，印度此番制定的高铁建造计划与普通意义上的高速铁路完全不同。这一计划的假想对手是我国2017年8月提出的超级高铁。印度国内媒体发文声称，如果印度在中国之前攻克了超级高铁的建筑难题，将在这一领域实现弯道超车，坐稳世界第一的宝座。光说不练是不行的。与我国成熟的高铁建造技术相比，印度想要在短时间内完成追赶的可能性尚未可知，超越的说法也只能暂时停留在口头上。按照印度的超级高铁计划，印度阿玛马拉瓦蒂城市中心至维查亚瓦达全程43公里的路段将成为超级高铁的修建地址，在完全封闭的真空环境中运行，依靠消除摩擦与空气阻力的影响，提高列车运行速度的设计原理一旦实现，原本1个小时的运行时间将被压缩至6分钟，部分路段时速将会达到1100公里。但目前印度国内的高铁建设情况却无比尴尬，此时此刻，印度国内连一条时速350公里的普通高铁都还没有建造出来，又用什么技术去建造时速1000公里的超级高铁呢？长期以来，印度铁路运行过程中出现的铁路设施老化、管理层级不明、管理权限混乱等问题悬而未决，已经让印度民众倍感困扰。此番又要在巨大财政压力下将巨资投入到一个未知的全新领域，国内民众当然不愿意，反对的呼声此起彼伏。无论是哪个国家，突破超级高铁的技术瓶颈对人类而言都是巨大贡献，但是只有梦想没有能力是不可能成功的。中印两国的超级高铁项目最终结果如何，我们拭目以待。